相信好多观众朋友，如果说您家住的楼层是比较高的，在大地震那天回到家，根本是一场灾难，好多东西都从高处掉下来。同样是住在东部地区的金曲女歌手阿爆也受到了影响，家里头有好几座她珍贵的金曲奖奖杯都直接掉到地面上，现在被摔到变形解体，也让她在网络上面问说：“请问一下，这个奖杯有地方能修吗？”好，是主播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满地的碎奖杯几乎解体，仔细看，这还是来自金曲奖的奖杯哦。因为女歌手阿爆呢，昨天就在脸书贴出照片，表示自己的金曲奖奖杯无奈因为强震摔落一地，她还苦中作乐，笑说还好年度歌曲奖的奖杯有挺住。那阿爆呢，过去拿下了不少金曲奖奖杯，2016年发行全台湾语专辑后，隔年就获得金曲奖最佳原住民语专辑奖，2020年二度获颁金曲奖最佳原住民语专辑奖以及最大奖年度专辑奖，并以专辑中一首 Thank You 感谢拿下年度歌曲奖，歌坛之路可以说是获奖无数。但珍贵的奖杯却不敌强震，摔到变形，碎片四散。不过阿爆坦言平安就好，并向网友发问，想知道要去哪里修理这些奖杯。结果不少苦主纷纷留言，也抛出自家奖杯散落一地的照片，有资深广播人咖啡猫也贴出了一张电台的惨况照，一堆奖杯同样不慎砸地，目测多达约15座，让他直呼这里也有不少要修。以上是为你掌握到最新资讯，再把时间交还棚内主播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